好的，那么我们今天又来到了拉塞系列。那今天要拉塞什么呢？就是我国中的时候呢，大概16年前吧。对，老师上课的时候就发了一份题目，说这是说爱因斯坦发明的一个题目，然后全世界的人只有2%的人可以在30分钟内答出。那么那一次的测验呢，就只有我一个人答出。好，所以后来我觉得有一点小兴趣，我就仿照他的题目做了一个类似的题目。好，然后原版的题目不见了，应该在网络上可以搜寻到。那这是我自己制作的。好，然后我也给其他人测试。好，差不多，难度差不多。那我有做了更难的，那有空再来看看。好。那么我们就来开始吧，看看现在的我跟以前的我，应该智慧上成长了不少了。好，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好，答案呢就填在下面。好，那我呢把它搬到旁边来。好，因为这是原版题目，我不想把它弄坏。好，画格子。来看看当时呢是有多么的无聊，上课都不上课了，都在发明一些有的没的。好，那么生物，好，就是动生物，因为有人跟我说好像有什么东西不是动物啊，花生。好，这是每个人的绰号，那时候我的绰号是花生、鱼、蕨蕨、狗、鸟，分别都代表一个人。好，这个好像叫视觉吧。人鱼、狗跟鸟，反正都是一个人的绰号啦。好，鞋子、身高，然后宗教、运动。好，我不用特别去记答案的位置。好，因为只要全部符合，那就是正确答案。好，那通常正确答案只会有一个，因为我那时候是有设计过的。不会让它呢有重复，有其他答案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吧。鸟在穿杂牌鞋的左边一个。鸟，好。鸟在穿杂牌鞋，鞋是第二行嘛。鸟在穿杂牌鞋的左边一个。好。然后，蕨蕨狗鸟不会打乒乓球。好，这个不会的，等一下再说。会打网球的，在天主教旁边。天主教网球，好，等一下哦，1、2、3、4，天主教是第四个。天主教，等一下哦，这什么鬼？会打网球在天主教旁边，所以我以天主教为主的话。那么网球可能就是两边其中一个吧。好，就是网球，网球可能是其中一个。然后狗在艾迪达的左边一个。我是先画一个大概拼图，好，然后我再慢慢的拼凑。狗在艾迪达的左边一个。190在回教左边一个，190在回教的左边一个，好，这样子是一组拼图。然后 N 排鞋在艾迪达的右边一个，哦，那它就在这里。哦，这个 N 有点难画。会打篮球的在道教旁边。好，会打篮球的，篮球的在道教，所以我以道教为主的话，其中一个是篮球的概念。好，篮球就用 B 来代替好了。好，节省了好几秒。那么190公分的不会游泳和篮球。不会的，等一下再说吧。
代表这里不是游泳跟篮球。好，不是游泳跟篮球，这等一下再说吧。花生在 N 牌写的右边一个，花生在 N 牌写的右边一个，那就是这边花生。好，那么慢慢来吧。基督教的在会打乒乓球的旁边，基督教好，基督教在什么？在会打乒乓球的旁边，所以说它的左右两边其中一个可能是乒乓球的意思。好，160公分在 Nike 鞋右边一位，160在 Nike 鞋的右边一位。等一下哦，这样子是一组。好，160在 Nike 鞋的右边一位。好，这样子是一组。决决在杂牌鞋右边一个，决决在杂牌鞋右边一个，所以说这里是决。那么这是一组，这是一组，很像拼拼图啦。180不会打棒球，打棒球等一下再说吧。道教在天主教的旁边，道教在天主教的旁边，所以道教在天主教的旁边。那么好 ，OK， 好，他们两个是一起的哦，所以说只是左右位置不一定。对，好，不管，反正啊，这样子画有点难画，算了。150在160的左边一个，哦，所以说150，好，这里又有一个了。150在160左边一个，基督教在会打棒球的旁边。基督教在会打棒球的旁边，等一下我这里做个虚线连接。好，所以说其中一个是棒球嘛。好，棒，好，线索就这么多了。那么接下来就是拼拼图的时间。好，那么总共五个格子，这里有四个，所以其中一个是鱼嘛。鱼都，哇，鱼从头到尾没出现，哇，这个厉害了。好，那就是狗应该是不是，这一组呢不是插在这就是插在这。好，大概是这个概念。然后 Nike 鞋，Nike 鞋可以插在这吗？Nike 鞋好像不能插在这，欸，不行吗？我计算一下，这样子的话格子是1 2 3 4 5 6，所以 Nike 鞋是不可能插在这，插在这这一组插不进来，它要插到旁边去，那就会变六个格子，1 2 3 4 5 6，所以 Nike 鞋不插在这的话，那么 Nike 鞋可能插在这或者插在这。Nike 鞋如果插在这的话，这个也插不进来。欸，可是它可以插旁边。1 2 3 4。Nike 鞋如果在狗的旁边的话，1 2 3 4。好，现在可以知道一件事情是 Nike 鞋不可能在这。Nike 鞋不是这呢，就是这。Nike 鞋在这里也有可能。因为这一组可以插到边边去，所以 Nike 鞋就是插这两个空位就对了。好， Nike 鞋这两个其中一个是 Nike 鞋都有机会。对，
啊，如果插在这的话，这一组就插进来；插在这，这一组就插进来。哇，还真的挺累的。我再看一下哦，绝绝狗鸟不打乒乓球。绝绝狗鸟不打乒乓球，乒乓球的乒乓球，基督教，基督教乒乓球，这，线索好像有点少。190，还真的挺难的，哇塞！我再搜寻一次好了。会打网球，狗在艾迪达的左边一个。190，190不会游泳和篮球。这个可能是一个线索，篮球跟道教有关吗？180不会打棒球，哇，这个线索真的，看来我会不会超越不了16年前的我，糟糕了。会打篮球在道教旁边嘛？190的不会游泳啊，篮球。基督教在会打乒乓球的旁边。160在 Nike 右边，绝绝的杂牌鞋左边。180不会打棒球。180不会打棒球。5678嘛，等一下哦，这个比较大组的，不是在这里就是在这里，所以说 Nike 鞋的位置，如果 Nike 在这的话，好，就这样吧。如果 Nike 在他这的话，就是在这。啊，狗有可能在最前面吗？狗如果在最前面，然后 Nike 在这里，然后鸟杂牌绝绝，哇，先确定狗是在这还是在这，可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线索。对，现在有两种模式，现在要先确定出狗的位置就对了。狗如果在最前方的话，狗艾迪 N 牌鞋花生，如果狗在最前方，那么 Nike 鞋肯定在这，然后150、160的位置就出来，然后鸟也出来，杂牌鞋也出来，绝绝也出来。好，那么190就是这两个其中一个。好，这是第一组模式。那第二组模式就是以鸟开头，鸟杂牌，哇，这个实在，慢慢来吧，时间应该还够。狗艾迪，哇，好难画。花生，好，如果说长这样的话，那么以鸟开头，那么 Nike 在这150160，奇怪，我有没有看错？
如果狗在第一个 ，Nike 在这、啊；如果狗是在第二个，对吗？狗 只有可能第一个或第二个 ，Nike 还是在这，所以可以确定一件事情，就是 Nike 是确定，150160也确定。好，那就是其他的，就其他的自己去玩的意思。对，好，那么其他的怎么玩呢？这两组，怎么玩呢？190再回到左边，目前也无法确定。好，那么跟回教有关系的还有什么呢？190不会游泳和篮球，基督教、乒乓、棒球、天主教跟道教是网球跟篮球，道教、篮球，哎，网球、篮球还有什么？嗯，奇怪，网球、篮球、乒乓球、棒球啊，还有个什么？棒球、乒乓球，有游泳，还有个是游泳，游泳，游泳的位置会在哪里？假设我们假设一天主教跟道教好，然后假设它的左边是，假设网球在左边，然后道教的篮球嘛，篮球其中一个是篮球，好，不管，假设它最大的范围长是这样，这是最大幅度跟最小幅度。最小幅度就是网球在这里嘛，篮球在这里，好，这是最小幅度、最大幅度。那么他有没有说谁不会打什么？应该有哦。Oh shit！ 回教跟基督教。好的，好的，190基本上是这两个其中一个，所以说回教就是这两个其中一个。回教如果在这里的话，那基督教就塞不下了。基督教、天主教、道教、基督教、回教，还有个什么？犹太教，犹太教有关系吗？也没有。190如果在这的话呢？真的有点难，哇塞，几分钟了，哇，时间很有限，哇塞，糟了，基督教、乒乓球、棒球，球棒球，
190就是这两个其中一个嘛。他说190不会游泳和篮球，所以他就只会棒球、乒乓球跟叫什么什么棒球、乒乓球跟什么网球、棒球、乒乓球跟网球。基督教和佛教的相关位置，如果佛教在这里的话，那190、1234、5、6就超过了，所以佛教呢不可能在这里。好，那么佛教不可能在这里，佛教就可能在这里。如果回教在这的话，这里是190，那么基督教就等一下哦，回教不可能在这，不可能在这，那么回教有可能在这吗？回教的位置可能是在这或这，那我们先看这有没有可能，1234。基督教有可能在这，乒乓球、棒球塞进来。好，现在又有两组，就是回教在这或者是在这。1234566，回教如果在这的话，基督教就在这。那如果说回教在这的话，190在这。那么基督教就被迫要在这，然后棒球就要在这。基督教这里有一个不知道是乒乓还是棒球嘛？那回教跟190是绑定1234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不能突出去的原因，所以网球就必须在这。然后道教的篮球就因为被卡到，所以道教的篮球在这。好，就是这两个选一个。好，看看哪一个有矛盾，就是另外一个。好，所以说，他说190不会游泳和篮球，这个是符合的。那么这个呢，190不会游泳和篮球，代表说篮球绑定在这，篮球。那么绑定1234，好，篮球绑定的话，那么还有什么可以？篮球绑定不会游泳和篮球，所以游泳不会在这里，那么游泳也不会在旁边，因为旁边可能是一个乒乓球或棒球。那么游泳的话，这里是乒乓球跟棒球，代表网球也锁定了。那么乒乓球或棒球，那么游泳没位置了。对，基督教锁定了乒乓球跟棒球，锁定这个网球就锁定。那么他不会游泳跟棒球，游泳跟篮球，所以篮球锁定。那么乒乓球跟棒球，这里又不能放游泳，所以说 J 图 GG， 所以说 J 图呢是 J 图是正解。好，所以天主教、道教、回教、基督教、犹太教，好，然后，What the fuck？ 190在道教上面，三小叮当，他这里卡到了啊，所以这个不行吗？抓塞。
我创赛呢？啊，我忽略一件事了，真的忽略了。这个好像不是这样看的，因为道教跟基督教很有可能是相反的。哇，挫赛，真的挫赛，浪费了好多时间啊，真的浪费好多时间。这两个，那么我们现在做这两个。应该有四组才对，道天机回，道天回机，那么机一样是这样，190一样是这样，好，然后机，然后190，好，道教的两边是什么？是其中一个是篮球。好，那么篮球已经被卡了，所以篮球锁定。然后天主教两边其中一个是网球，然后对，其中一个乒乓或棒球。太多，好的，他说190的不会游泳和篮球，确实篮球在这，那不会游泳的话，游泳就只能放这，不会游泳和篮球，对，篮球、乒乓球、棒球，那这个就是网球，好，这一图可以，那这一图呢？我们刚刚发现了这个是卡到了，所以这一图也是错。那我们来看这一图成不成立。好，那么1、2、3、4，所以道教的篮球不可能突出去，所以道教的篮球在这。那他说190的不会篮球，所以这一图 GG， 所以这一图才是正解。好的，所以道教在这里一样，道教、天主教、基督、回教，然后基督的上面是190，基督下面是网球，写的有点乱，不过我看得懂就好了。然后这是篮球，这是游泳，那么其中一个是乒乓跟棒球，不知道。那么接下来就继续解锁其他的。好，那么现在无法确定呢，它是这一组还是这一组。那他说绝绝狗鸟不打乒乓球。好，基本上鸟绝绝狗鸟不打乒乓球都锁定了，中间这个不会是乒乓球，所以乒乓球呢就在这里，然后这个就是棒球，对，然后180的不打棒球，所以180在这，170在这，好，然后再来就是所看是这两种到底是哪一个，那么关键应该是在于看宗教的跟上面的会不会有联系了。160的在花生在打篮球的在道教的旁边，狗在艾迪达的左边，会打网球的在天主教的旁边，绝绝狗鸟不打乒乓球。等一下哦，绝绝狗鸟不打乒乓球，所以可以锁定的是这一组。好，所以说答案应该是出来了，鸟狗绝花鱼，好，然后就是杂艾迪恩
OK， 那么答案出来，我们来看时间吧。哇，时间好像很刚好，30分。那因为扣掉一些拉赛时间，所以说，好的，所以我跟以前呢好像差不多，以前也是差不多接近30分，我有印象。好，那么看来好像没什么长进，不过还是那2%吧。好，那么今天的拉赛先到这边。